大家好，为各位介绍下面这张商品。那今天为各位介绍的商品呢，是这个 EPIC 所这个制作的一个水转印的这个水箱外盖。那车型是 Force 155。那这组水箱外盖呢，我们大家可以知道有蛮多车型可以装的，像 S-Max、S-Max 二代跟 Force， 那像最新出来的Force 都可以安装，那基本上锁点是完全一样的。早期2014年旧 S-Max 出来的时候，这边不是这样子，它不是两块式的设计，那最新的是两块式的设计。那 EPIC 在这方面呢，它是采用原厂的料件，原厂的料，拿下去做水转印制作，整颗买断不用交换，整颗买断，然后不用去交换它，也不用说你的换给我，换给你，你买的就是全新的一个商品。然后锁点当然是原厂商品，全部完全对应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细部的一个这个质感，它烤漆非常亮，我们发现跟一般的比起来，它烤漆真的很亮。然后完工的品质非常不错。然后呢？不管是大盖或是你这个小盖，它就是完整一组，不用交换。然后这个是碳纤维黑的，一个款式。那当然它有法式银，那也有碳纤维红、碳纤维蓝，或是一个比较这个像这组是墨黑的一个款式，它会偏黑。那还有一个是标准黑，标准黑是带一点点黄色的一个感觉。那当然墨黑是比较多人选择跟法师的一个部分。那当然麦克仓库这些精品呢，我们这个都有提供给各位这个选择。然后在 Force S-Max 跟 S-Max 二代都可以做一个安装。当然像水转印的部分，你如果说你想要比较特殊的一些部分，比如说像后涂除啊，或者说像大盾牌啊，其实 EPIC 都可以制作。那希望朋友们可以参考看看，或到麦克仓库这些精品做一个选购，或到我们的各拍卖的网站搜寻麦克仓库这些精品就可以找到。谢谢大家。